这个刀客走进一家酒馆，却只要一碗新鲜的羊奶。旁人听后不禁哈哈大笑，想喝奶回家找妈妈去，这里是喝酒的地方。下一秒，见一少侠牵着羊走过来，说道：“原来人喝羊奶，羊却喝起酒。”面对如此赤裸裸的挑衅，五人自然是要教训他一顿。可他们学艺不精，反而被少侠连扇几个巴掌，吓得连仗都没接就跑了。这个热心的少侠名为叶开，他英雄救帅后本想回屋睡大觉，却遇到了万马堂的花满天。原来是万马堂邀请叶开明日前往。听说万马堂藏有美酒3000担，叶开这好酒的人便欣然答应了。可花满天并未立刻离开，因为堂主共邀请了6位客人，楼上的傅红雪还没答应呢。这时迎面驶来一辆马车，叶开一看这么晚了，这是给谁送的呀？赶车老头表示万马堂订了6副棺材。叶开心生好奇，决定开棺一探究竟。刀客拦下他，认出老头是夺命无常。出动第2副棺材，果然发生了爆炸，同时剩下5副棺材跳出几个小鬼。这5鬼虽然是江湖上1等1的杀手，但今日遇到了傅红雪和叶开，那可真是小鬼遇上了阎王，很快便被尽数消灭。次日早，叶开和傅红雪来了万马堂，文武双全的云大侠，不爱洗澡的乐大先生，轻功卓绝的飞天蜘蛛，慕容世家的公子相继来到万马堂。看来6位客人全都到齐了。6人来到万马堂后相继落座。堂主道江湖有言，关东刀马天下无双，指的就是关东神刀门和万马堂。可惜神刀掌门在20年前一个雪夜被贼人给暗杀了，同时神刀门75斗舵主也被割掉头颅。那这跟万马堂有什么关系呢？原来万马堂养的所有鸡和狗都在昨夜死得干干净净，只是鸡犬不留，赶尽杀绝的意思。恰巧傅红雪6人昨日刚刚进城，所以堂主怀疑凶手就在6人之中。但他也知道此事不能急，所以堂主已经为6人备好客房。在找出凶手前，你们先留在万马堂吧。晚上叶开察觉附近有动静，他偷偷潜入对面的客房，看到飞天蜘蛛慕云荣大侠在密谋，并且提到了白大侠的坟墓。叶开施展轻功离开万马堂，他丝毫没有察觉到刚才这些都被傅红雪看在眼里。傅红雪回屋，却传来一个柔美的女声，女人乃是堂主的三姨太。她不断用脚试探傅红雪的底线，拿出大刀，吓得三姨太花容失色。三姨太被她的不解风情气得够呛，只要不是傻子都不能上当啊！在三姨太刚走没多久，院内突然传来一声尖叫，竟然是乐大先生死了。堂主清点在场众人，只有叶开不在，所以他来到神刀掌门白天宇的坟前，果真找到了早已经到了这里的叶开。叶开对乐大先生的死早有预料，他将堂主带到坟墓旁的小树林。棺材里，云大侠、飞天蜘蛛、慕容公子这3人都是在2更前被杀掉的，而第4副棺材里面也有1人。2人这边回到了万马堂，堂主表示自己已经得知了真相。原来乐大先生是他派出的卧底，谁杀了乐大先生，谁就是凶手。说罢，堂主挥剑砍枪，冒牌的云大侠、飞天蜘蛛、慕容公子果然掉下3张人皮面具，他们都是千面人魔手下的易容高手。庄主还知道千面人魔共派出4个人，然后他便挟持住了花满天，因为第4副棺材里躺着的是公孙段，能杀他的只有他唯一的朋友花满天。原来花满天不满堂主给的工资太低，既然真相大白，那双方也该动手了。可这几位易容高手只擅长暗杀，刺客一旦正面对敌，就已经失败了一半。在傅红雪、叶开、堂主3人的联手之下，敌人很快的就被全部消灭干净了。如今真凶被灭，2人自然离开万马堂。可没多久，竟然遇到了堂主的三姨太。《明月刀·雪夜奸仇》上映于1977年，本片改编自古龙原著小说《边城浪子》，为1977年10大卖座武侠片之一。本片由楚原导演，同样编剧也是楚原。傅红雪和叶开的互相拆台很有意思，罗烈演的陆小佳太有喜感了，那种无赖感觉完全是古龙那种风格。楚原的水平其实还好，每次都玩找死，人人打架，继续找人套路。但是这部里面居然让尔冬升粘胡子扮中年人，还有更加惊艳的，最后罗烈光屁股定格，然后出肇事投标的 ending， 实在是太牛了。好，让我们继续回到电影的本身。他相信，尽管傅红雪和叶开都不姓白，但2人一定有一个是白天宇的后代，因为马堂主就是杀死白天宇的凶手。原来三姨太乃是白家婢女，埋伏马家20年，就是为了这仇人名单。上面除了马堂主，还有另外6人。傅红雪这边正准备离开这座小城，此时突然楼下传来一阵熙攘之声，原来是有个怪人正在大街上洗澡。怪人名为陆小佳，同时也是一位杀手。他奉马堂主之命来杀傅红雪和叶开。陆小佳洗完澡，穿好鞋，刚想动手，四周突然冒出数位杀手包围他们。3人见状，组成了铁三角小队。
面对3位高手如此豪华的阵容，杀手们当然不是他们几位的对手。正所谓是不打不相识。陆小佳领着2人来到万马堂，却发现这里已经一片混乱，因为马堂主已经被人割掉了脑袋。傅红雪看着地上的骨牌，猜出了凶手正是酒楼掌柜萧别离，因为只有他整日带着天酒牌。原来萧别离也是杀死白天宇的凶手，他杀万马堂主是为了灭口。虽然这个神棍占卜打卦什么的挺准，但是这武功显然是不太行，很快就死在3人手中。杀完人后，3人组便分道扬镳。傅红雪出城后直奔好汉庄，因为薛斌正是7人中的第3个，而此时的薛斌已经垂垂老矣。他预感自己大约大去之期不远矣，便遣散了所有仆人，只留下老管家。当薛斌看到傅红雪前来索命，果断一刀先杀死管家，接着自尽而亡。动作快到傅红雪都来不及阻止，但看着2人嘴里流出了黑血，他察觉出此事不对劲。这时陆小佳蹦了出来，表示是有人提前在酒里下了毒。此时有人射出飞刀提示他们线索，来到郭家庄却只看到这里在办白事。这时屋内突然冒出一群郭家的人，告诉他们原来是郭威昨天自杀了。陆小佳听后不信，要是郭威真死了，怎么会一个亲友都不来祭拜？说罢，他和傅红雪靠近棺材就要开棺。此时突然头顶落下青金铜闸，2人一动不动，苦苦支撑。此时假死的郭威才终于现身，知道2人动弹不了，郭威上前挑衅。眼见敌人离他们越来越近，傅红雪和骆小佳同时向前杀敌，而这千金闸竟然没有掉下来。原来叶开不知何时来到了机关后面，在经过3人一番游刃有余的搏斗后，傅红雪成功的制住了郭威，但还没等他问出幕后主谋，就飞来暗器将郭威杀死。这神灭的真凶究竟是何人？傅红雪怀着不解继续赶路，在半路遇到一个哭丧的胖子。胖子自称受过白天宇大侠的恩惠，3年前他委托金疯子调查凶手，正好今天就是金疯子回来的日子。这时几个人抬着棺材走入院内，金疯子并没有死，他怕凶手认出他，所以装成了抬棺材的人混在其中。金疯子告诉傅红雪查到的消息，真凶就在小镇东边醉香阁酒家，那人是个40多岁的中年人。于是傅红雪来到了醉香阁，果真见到一位大胡子剑客。他知道傅红雪来这里是杀他的，因为他感觉到了他身上有杀气。眼看天下第一块刀就要对上天下第一块剑，叶开及时赶到，制止了这场战斗。因为大胡子剑客乃是阿飞，叶开则是李寻欢的徒弟，真是大水冲了龙王庙啊！说罢，叶开把胖子和金疯子带过来。原来胖子乃是铁手秀才易大惊，是7位凶手中的第5位凶手。他不仅用计谋欺骗傅红雪，还模仿李寻欢将阿飞引到此地，就是为了让2人自相残杀。眼见未成功，阴谋全都败露。易大清索性唤出易家寨埋伏的人，想要同他们3个信个鱼死网破。可这无疑是痴人说梦，异想天开。这3位哪个不是一般人呢？很快，第5位凶手也被杀死。阿飞作为江湖前辈，提醒傅红雪可以去白天宇死的地方查一查。于是傅红雪来到梅花庵，尼姑了音已经在此等候多时。20年前，她外号桃花娘子，是第6位凶手。傅红雪并未着急杀她，她想知道究竟是谁可以一路知道她的行踪，给敌人通风报信。了音表示真凶就是傅红雪身边人。话音刚落，了音就被飞刀给灭了口。傅红雪见状，及时上前拦住了真凶，竟然是叶开小李飞刀的徒弟。这时又冒出了一个叶开，因为这7位凶手中的最后一位就是擅长易容的千面人魔。此时傅红雪已经隐约察觉到真相，既然千面人魔没有死，那其余6人也可能没真的死。于是千面人魔将2人领到萧家店，本该死去的6人一个不落都在这儿。原来7人为了保命，假扮成自己，然后把他杀了，这样就能逍遥法外了。可惜在最后功亏一篑。如今傅红雪也不必再隐瞒身份，她就是神刀门主白天宇的独子。如今真相全部大白，对几位凶手而言，就是把20年前做过的事再做一遍。7人此番准备的非常充足，傅红雪和叶开被喽啰围在中间，眼睁睁地看着他们用铁锁连接，头顶吊环，最后结成了一张刀网。这刀网内部有刺，2人只能狼狈躲闪，一旦靠近就会被扎得血肉模糊。一旁的薛冰高兴地出言嘲讽一番，叶开抓住机会，掷出3把飞刀，瞬间便结果了郭威、了音、薛冰3人。看来他的飞刀功夫还不错，可这并未改变当前的局面。眼看2人就要死在这张刀网中，陆小佳突然奇迹般的出现了。陆小佳本来是找马堂主拿报酬的，谁料到堂主不但不给钱，还从背后捅了陆小佳一刀。因为今晚的事绝对不能让外人知道，他当即纵身一跃，打断吊环，加入了傅红雪和叶开的队伍。此时的2人就像2条下山的猛虎。陆小佳也点名要万马堂主的人头，因为这人实在是太小气了。在3位顶尖高手的合力之下，7个恶人全部伏诛，也不枉傅红雪千里寻凶报杀父之仇。复仇杀机四伏，
看似是肆意的通关杀敌，实则先进入了死亡迷局。将打斗放在充满神秘感的故事里，既提高观赏性，也产生了持续的吸引力。三个人物分别冷漠、雅趣、逗痞，亦敌亦友的关系很有趣，有很合适的攻防分工，从冷幽默到黑色幽默。摄影上带有前景遮挡物的构图，以及全景和远景的运用都不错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